三国枭雄曹操为什么爱娶寡妇，这其实是曹操的智慧。三国时期的一代枭雄曹操，他虽然位高权重，却十分偏爱娶寡妇，很多人还经常把这件事情作为曹操身上的黑点来进行娱乐。曹操真就这么偏爱寡妇吗？这究竟有什么原因呢？下面请大家跟着一观历史一起来了解下吧。公元155年，曹操出生于沛国谯县，是东汉末年有名的政治家、军事家、文学家以及诗人。前面几个头衔暂且不谈，就曹操所著的《短歌行》《对酒当歌》《人生几何》，其文学艺术成分就值得人们肯定。年仅20岁的时候，曹操举孝廉为郎，受洛阳北部尉，又升任其都尉，参与镇压黄巾叛乱，绝对算得上年轻有为。随后因董卓乱政，曹操散尽家财，联合袁绍、袁术、公孙瓒等18路诸侯共同起兵讨伐。就这一阶段来说，曹操对汉家天下的忠心也不容置疑。只不过随着时间的推移，当曹操占据兖州，分化右翔黄巾军，并且先后击败袁术、陶谦、吕布、袁绍等部之后，曹操的野心也逐渐变得越来越庞大。至此，挟天子以令诸侯成了曹操最基本的政策方针。面对如此枭雄，三国时期各路诸侯都喜欢以曹贼称呼曹操，尤其是残忍杀害吕伯奢一家人的事情曝光以后，世人对曹操的认知印象更加恶劣。如此凶狠残暴的一个人，竟然能够发展成三国时期实力最强大的一路诸侯，合理却不够公平。然而事已至此，即便再怎么不甘心，孙刘两家也只能联合抵制，共同抗敌，想办法维持生存。事实上，在曹操统一北方的整个过程之中，其他诸侯曾经有无数次机会打败他，可给了他们机会，诸侯们却不中用，这实在怪不到曹操头上。以官渡之战为例，袁绍的整体实力远远强于曹操，结果依旧打了败仗，这和曹操本人有什么关系？如果袁绍更争气一些，或许南下开展赤壁之战的人也不会是曹操，甚至不仅是袁绍，就连刘备都有机会弄死曹操。三国志中就曾记载，彼时刘备、关羽和曹操三人在许都狩猎过程中脱离了大部队，关羽暗中询问刘备，不如将曹操弄死一走了之，结果刘备顾忌仁义之名，大概率是刘备担心自己跑不掉，同样放过了曹操。倘若关羽脾气再大一些，或许都要骂一句庶子不足与谋了。由此可见，曹操能够成功，和他自己的才能以及诸侯们的优柔寡断、目光短浅都离不开关系。当你对身边的人和事略微失望感到无助时，不妨走进社会这场局里，做局大师和智囊这两本书推荐给大家。智囊这套极致国、齐家、克敌、用剑、经商、诉讼于一体的传世典藏，是中国古代人民巧用才智排忧解难、克敌制胜的处世智囊。做局大师这本书更是把人间博弈之术书写得淋漓尽致。做局并非贬义，而是在复杂的格局下力求自保以维持生存，或者发展以改变命运的技巧。读完这两本书，也就彻底领悟了社会这个局。好了，我们言归正传。关于曹操喜欢寡妇这个说法似乎铁证如山，因为根据历史的记载，曹操这一辈子娶了16位妻妾，其中13位是寡妇或者人妻，这其中有大将军何进的儿媳尹夫人，还有吕布下属秦一路的夫人杜夫人等等。更有甚者，曹操从关羽手中抢走了杜夫人，而关羽对杜夫人心心念念已久，尽管因为这个他失去了关羽对自己的认可和信任，但是曹操似乎毫无悔过的意思，对于寡妇仍旧钟爱有加。事实上，关于曹操喜欢寡妇这件事本身就值得深究，因为我们看曹操所钟爱的女子个个都是花容月貌、国色天香，可见其实曹操喜欢的并不是寡妇，或者他喜欢一个女人之前并不在意这个人是不是寡妇，他在意的只是这个女子的容貌。换句话说，不管这位女子是不是寡妇，只要足够美貌，曹操都会喜爱。事实上，在宋代以前，男子并不会在意对方是不是寡妇，就连关羽都是如此，更何况枭雄曹操呢？我们知道曹操出生于一个宦官之家，宦官自古以来和士大夫都是水火不相容的，因此曹操从小到大也没少受到过士大夫们的冷嘲热讽，这就导致了曹操对于士大夫讲究的那一套儒家礼法十分嗤之以鼻，不屑一顾。儒家讲究的就是女子要三从四德，但是在曹操并不以为然，他偏偏要反其道而行之，所以对于那些寡妇，他的态度自然也就和旁人不同了。说到底，这也和曹操对儒家礼法的漠视有关，
如果说曹操只是因为垂涎美色就娶了这么多寡妇，那仿佛是在说曹操身为英雄难过美人关。曹操之所以愿意娶这么多寡妇，除去他们美丽的外表，其背后还有更深刻的原因。像甄宓，她不仅仅是袁绍的儿媳妇，她也是当时北方地区一个名门望族的后人。如果曹操能够娶到甄宓，相当于和甄氏家族建立了深刻的联系，这也为巩固政权打下了基础。但是曹操为什么最后让自己的儿子娶了甄宓呢？其实这也是出于政治上的考虑。曹操这样做一方面显示了自己的大度，能够在自己领导的众多将领面前树立一种心胸开阔的形象，另外曹丕娶了甄宓，势必会对自己感恩戴德，而不会轻易做出背叛他的事情。而甄氏家族与曹魏政权的联系也加深了，一举三得。当时战乱频繁，很多寡妇他们之前的丈夫都是将军战士，像杜夫人、邹氏的丈夫都是带军打仗的将领，而这些将领在战争中死去后，留下的不仅仅是自己的遗孀，还有自己无人看护的孩子。可是曹操不仅仅愿意接纳他们的遗孀，还愿意照顾养育他们的孩子，像杜夫人的孩子秦朗、尹夫人的孩子何晏，都深得曹操的喜爱。这样一来，在曹操下属的心中，曹操就变成了一个善于照顾人的人，他们也能够在战争中安心打仗。正如人们所熟知，在古代时期，人们都非常的重视儒家礼法，正所谓君为臣纲，父为子纲，夫为妻纲。所以由此可见，在古代的时候，人们心中的伦理纲常意识非常的严重。所以说对于古人而言，寡妇改嫁以及迎娶寡妇其实都是不遵守伦理纲常的事情，也是一般情况下没有人愿意做的。那为什么曹操却如此不顾及外界的眼光呢？这还要从曹操自己的从小的生活经历和他的价值观来说起。曹操的父亲被太监收养，而太监又往往和士大夫是在对立面的，所以这就导致曹操从小开始就一直厌恶士大夫，从而也就间接导致了曹操十分厌恶士大夫们所信奉的儒家礼教，处于对儒家礼教的不重视，所以曹操注定不会去遵守它，也不在意儒家礼教的束缚。正是由于曹操自己不重视儒家礼教，所以对于迎娶寡妇一事，曹操也从来不会觉得不妥。这也就解释了为何曹操不仅喜欢寡妇，更是经常会抢夺别人的妻子，也不在乎自己的夫人的三从四德。这其实既显示出了曹操对于儒家礼教的厌恶，又表现出了曹操与众不同的价值观。但是如果要准确地分析曹操为何喜欢寡妇这个事情，除了以上各方面来自曹操自身的原因外，其实还有一些时代背景是不得不考虑的。那就是在当时处于战乱频繁的三国诸侯争霸时期，老百姓们都深受战乱之苦，而这个时候由于战斗力和兵力的不足，很多的年轻男子都被迫上了疆场从军出征，而有战争就注定有一些伤亡，所以有很多的男人都丧命于战争。这也就导致在当时动乱的年代里产生了很多的寡妇，而由于寡妇众多，所以也有很多的寡妇就选择了改嫁。时代的特殊性也导致了在当时整个社会对于女性的限制相对宽松，因此对于寡妇改嫁一事，人们也有了一些包容度。这也就导致在当时寡妇改嫁成为了一件比较普遍的事情，寡妇数量的增加以及寡妇改嫁的逐渐普遍化，就导致曹操认为迎娶寡妇是合情合理的事情。再仔细看观察，曹操喜欢的这些寡妇都大有来头，并不是默默无名的乡野村妇，他们的共同之处是都是曹操手下败将的妻室，不管是大小二乔、貂蝉，还是张济的邹夫人、秦一路的杜夫人，个个来头都不小。喜欢寡妇只是表面现象，事实是在权衡寡妇能给他带来的帮助和利益。曹操很有可能看上他们背后千丝万缕的关系，除了杜夫人的儿子秦朗被收为义子，还有尹夫人嫁给曹操的时候也带了个儿子何晏，后来也成了曹操势力中的重要一员。娶寡妇还能收买人心，能安抚军心，让众人知道打败了对手，他却没有苛待他们的家事，要么自己给他们提供好的生活，要么帮他们找下家，解决他们以后的生活问题。所以当遇到既对自己有帮助又拥有美貌的寡妇时，曹操总会选择用尽浑身解数将其成为自己的夫人。因此当时时代的特殊性其实在一定程度上也就进一步的解释了为什么曹操会如此的喜爱寡妇。这之中的时代背景也是不能忽略的。曹操在他的根据地邺城建造了一片宫城，但建造宫城并不是为了他的登基做准备，而是用来收藏他的女人。曹操修建的宫城气魄宏大而又金碧辉煌，曹操为他取名为三台，
这三台之中的铜雀台凭借的杜牧的赤壁而被后人所熟知，另外两台的名字叫金虎台和冰景台，都是用来供曹操享受天伦之乐的地方。三台之中最为豪华的就是铜雀台，据说其有现代的13层楼那么高，里面每个房间之中都住着一位绝世美女，都是曹操从各地搜刮而来的寡妇以及曲艺妓女等人。曹操虽然没有直接当过皇帝，但是从三台的规模来看，曹操享受的福气那可是比汉朝所有的皇帝都要多，足以说明曹操的好色。而另一方面，曹操在他暮年之时写了一本名为《明本制令》的自白书，在书中曹操立下遗嘱，说自己死后让三台之中的妻妾歌妓都嫁出去，向世人宣传自己的思想。如此豁达开明的情怀，难怪曹操能够成为一代枭雄。在汉武帝时期，儒学大家董仲舒立下了三从四德的规矩后，虽然女人并没有像两宋时期那样需要守寡一辈子，但是整个社会对女人的要求都是越来越高了的，寻常人对于寡妇也是唯恐避之不及。但曹操显然就非常摒弃儒家那三从四德的腐臭气息，他喜欢寡妇，喜欢与女人风花雪月寻欢作乐，但他也不需要哪个女人为他守寡，不需要女人为了他自己而牺牲一生。有如此心胸之人，也难怪能使魏国成为三国之中最为强大的一方势力。像孙权和曹操也算是同一个时代的人，但是孙权手下的大将在战场中战死沙场后，孙权便下令杀掉大将的妻妾们和他一起下葬。如此残忍的殉葬手法或许符合三从四德，但绝对不符合人性。孙权和曹操的差距从这件事中便能窥得一二。曹操在历史上的评价一直是褒贬不一的，但是对于他的智慧大家都是有目共睹的，所以在曹操喜欢寡妇这件事情上，我们可以换一个角度来看，曹操的这种爱好对于他来说是最符合他所需要的，从侧面告诉我们，做人做事最重要的是选择适合自己当下需求的，而不是一味的追求不切实际的东西。